有看我 IG 应该都知道我最近在玩 Undertale 啊，屠杀线的这部分，看我玩到多久才可以过完这一关。没有技术台，这最烦啊，反向的真的很难。这个也是很难的，这样，这根本不是给人玩的，我觉得。哎，他还来两次，他妈的！啊！结局太恐怖了，我不是很想看到。
哦，我过来啊，走。